哦，那个，因为我说哈，其实有很多软体，线上的软体，它可能都会改版了哈。那当然呢，这个我们这个里奥纳多，他也是会多多少少改版哈。所以我说，哎，原先这边怎么有我说有橡皮擦的啊，等等的这些东西，它怎么只有这些哈？所以是这个地方啊，右上角。如果你今天跟我一样哈，只有这样四个按钮而已，左边只有四个按钮啊。那你这个地方有一个叫 Infinite Mode，啊，Infinite，哈，也就是那个各位知道，至少知道有一款车子不叫 Infinity 吗？啊，哎，那 Infinite，哎，就 Infinity 啊，Infinite 就是类似哈，类似无限的那种感觉啊，什么无限的模式哈，来，就是不会限制的哈，然后我们点一下之后，哎，这边工具就多了，可以吗？工具就多了。所以这个工具到底怎么用呢？到底怎么用？哈，我稍微讲一下，各位有没有发觉它里面好像有一个框啊？有没有？有一个框的意思是，你现在要修改的区域。哎，什么意思？来，现在哈，手的下方有一个框框，你可以移动框框，啊。啊，或者是移动图了哈，然后让你这个橘色的框框啊，那这里面的那个框框移到，就是说你只有在这个框框内的东西才可以做修改。好，然后呢，像刚才是套索，那但是这个地方它也是像刚才那个套索的意思，啊，就是那个我可以涂我要的范围，好。它等于说多了一个动作，有多了一个框框啦、啊。那你可能会觉得说，哎，老师干嘛多这个框框，然后这么麻烦？因为哈、哦，有时候你今天涂的范围不小心涂到框框外了，可是事实上框框外你并不要修改，你只要框框内的要修改，它是有点这样的意思了哈、哦。所以它用这个框框来界定范围啊、哦、啊，但是一样你又可以在框框之内涂上这个 mask 啊、哦，就是这个遮罩的部分。涂一涂，下指令，然后 generate 产生，OK，好，那产生完以后哈，跟各位讲，你不能说马上按 edit 啊，exist the edit 左上角这个是跳回啊，跳出啦，跳出这个编辑，跳出这个编辑，它不会给你储存，所以你只能按底下这个。这个箭头啊，download artwork，好，那我假设这张图我都没有其他修改哈，我就 download，然后 download，各位像我的会跳出来问，各位的可能不会跳出来问，然后你一存档的时候啊，就是你一点了之后马上存档的时候，它是跳到哪里？它不会跳到你的原本的作画区域，就是你的作画区域是找不到的哦。这里作画区域是找不到的，它直接下载在你的档案总管。我开另外一个好了，会下载在你的档案总管的下载区里面，你会看到有一个档名叫 artwork，artwork 就是你刚才修改好你下载的图案。可以吗？它就已经不会放在你的这边的作图区了，因为它不是那种模组完整画出来的东西，而是你有在额外修改了。OK，额外修改了只能下载，可以吗？好，那这个东西呢？哦，你先做好的这些东西，哦，我们先来这样子哈，我说好，我们先。到时候我们的影音档要请各位先做一个作品，这个作品先很简单，我们请各位哈做几张背景图就好，背景图啊风景的就好，不要人，因为有时候真的人会出现很多奇奇怪怪的长相的，那有点麻烦。我们先用最简单的做法，我想要请各位产生几张，而且是横的图哦。等一下横的图怎么产生，我再来说明哈。然后产生几张风景的，然后到时候我先请各位，我们要请各位先简单的做几个，
类似心灵鸡汤的故事，或者是心灵鸡汤的讲话啊，到时候怎么弄，我们再慢慢带。我们先请各位哈、哦，一样像刚才的作图方法，我们再快速再做一次。我说现在只要风景就好，所以请你可以从刚才这个 fine tune 的 model 啊，你随便找一个啊，你要到时候要做出的是卡通风景也可以，然后那个什么真实那个像比较真实相片的风景呢也可以啊。那我随便刚才随便点了一个哈。然后这边感觉有一个像风景的啊，当然你也可以 view more 啊，然后哎这边也有像风景的啊，也有像风景的哈、啊，那个哦这边这其实应该都同一个人画的，好、啊，你可以找一下啊，或者我就用这个好了，没关系。那我说不要有人的，但是等一下没关系，我们等一下再说，啊。然后呢，这个这边就有写了一些文字啊，啊，我想从它做改变，一样我就 remix 啊，刚才的流程刚几乎在重做了哦，啊，那只是我这边再多增加一个东西，是说我希望做横的，一样就从这个左这边左边不是写 image dimension 有没有 ？image dimension。我要横式的，哎，这都五一二乘五一二，哎，前面的是宽，后面的是高 ，OK， 那哎，这里你看一零二四乘，这是正方形啊，啊，这个嘞，这是七六八是宽，一零二四是高，哎，那边长的是直的长的，我要横的，好，那怎么办呢？那哎，这里有一个1024乘768，啊，那你就可以选它好了，选它也可以。那如果今天你不是要你的大小，你不是要这个，你可以再往下，啊，在这里，我放大一点，有没有 image dimension？ 你可以设定的时候，它这边就写以宽 W 是宽。1024 H 是高768啊，如果你觉得想要再大一点，而且这是4:3，我们到时候那个现在我们的电脑的画面几乎是16:9，宽是16单位，高是9单位，所以4:3可能以后我们弄在我们的影片当中没有那么好，你可以这边下拉切换成16:9。哎，它自己这边又自动调整了，1184乘664，啊，当然你要想再大一点可以，可是记住咯，你的画面越大，你右手边扣的点数会越多。OK， 好，记住这一点哈，所以我们可以尝试看看哦。如果今天我想再大一点，我就用它的那个1536。随便给啊，乘968好了。但是968来我这样等比例好了 ,16:9, 它会调整 ,1536 乘864就是 16:9。好、哦、我拉到镜头之后啊，这边自动调整是 16:9。OK? 好、哦、或者是这边可以锁定，就是你这边调整，你看哦，有没有，它这边就跟着小，有没有啊、哦、锁定 16:9, 所以你在调整高也会跟着调整。啊，那我如果把这个宽调到最大 ,1536 乘864。那我们来看看，等一下这边产生有没有看到扣9点了，有没有啊，我再设少一点，来小一点，然后过来看一下右边扣4点。了解啊，所以你自己斟酌你要画多大。好、啊、然后假设我把它放大一点好了。好、啊、我会扣9点。可以吗？好，那再来。刚才是那个女生坐在河边，那我们先看一下她的术语好不好？一样把她的术语可以抠下来，丢到 Google 翻译啊，然后来英文先放左边，因为我希望英文翻成中文啊，所以英文放左边，把刚才的文字贴上去哦，她就写一名22岁的巴基斯坦女孩，一身休闲装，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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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等。好，那我说我不要画女生啊，那个我不要画人。
我只要应该是那个周围，我可能只要这边就好了。那个什么，你可以说周围群山什么啦啦这样子，也许就后面的东西就好。然后当然还有宁静的湖水，你可以写前方宁静的湖水等等的。所以，哎，这是我要改字，希望让英文也跟着我改变。你只要把这上面的对调，中文变到左边，英文变到右边，然后不要的文字删掉，不要的文字删掉，我就这样子啊，我就写前方宁静的河水，湖水啊，前方宁静的湖水，然后周围群山围绕，巴拉巴拉，后面我就照它的。那英文这边是不是就翻译过来了？翻译过来之后，我把它 copy， 好 copy， 然后丢到刚才我要产生的这里面，然后 generate 看看，可以吗？有一点小，很多动作，我等一下会再做一次。然后我们先看一下他的作品，好，我沿用一个可能有风景的图。啊，虽然有人也没关系，我们等一下把人去掉，因为我就说我们先请各位，预先要带各位做的作品是一个类似有点心灵鸡汤的这种的东西，然后到时候至少马上就有一个影音，然后心灵鸡汤的影片很多人点击哦，所以我们到时候你看我现在做出来的图有没有？怎么只有两张？因为有时候当你放大的时候。你上面的，你看到没有？三四五六七八都变灰色的，太大张，他一次不让你做多张，只做两，最多两张，所以就两张图出来了。那有没有达到你要的效果？有没有？刚才的做图是不是就做出你要的效果了？我再做一次哦，我再做一次，我换另外一个图做一次，好不好？我说从 fine tune 的 model， fine tune 的 model 点击进去。然后我可以找我喜欢的画家，我这时候故意找，因为我刚才看到这个兔子里面好像有一张图案，是那个风景的，你看有没有像这个风景的，假设我要用它，我就选它，然后之后 remix 开始准备，我想要模仿它的画去画出来，好，那现在 remix 进来了。开始准备要做图了啊！这个地方打叉叉哈。好，首先呢，因为我说我们到时候要用到 YouTube 那个什么，要剪辑到影片当中去。我希望各位的画面是宽比较大一点，高比较小一点，也就是16:9。所以请各位到左手边这里 ，Image Dimension， 好。你可以直接先选一个预定的再来调整，那也可以在这个地方它的下方 advanced controls 就是进阶的控制，我这边箭头先下拉换成16:9，然后把锁定的锁定就是说我等一下的宽高在调的时候它永远就会帮我控制16:9的宽宽高比，所以我把它拉到最宽，1536×864，宽高比已经拉好了。然后接下来，我们先往上看，刚才这边你就会发觉，它的图最多只能给你产生两张。然后呢，来啊，文字我们可以看一下，刚才是那个文字的哈，我把文字抠下来，丢到 Google 翻译。然后先是我要了解他的英文在讲什么，所以英文在左边，我希望翻成中文在右边，所以中间这个可以对调一下。现在英文在左边了，中文在右边了。好，英文这个我先把它打叉叉，清掉，然后可以贴上刚才的英文。你可以按右键贴上，或者按快速键 ，Ctrl V， 胜利的 V，Ctrl V 是贴上。然后右边是不是就出来了，翻译成中文了。然后这个中文假设它是还有什么坚固的边框和干净的背景。我不想要边框，它刚才那个有边框，
我不想要边框，我也可以把等下把边框去掉。可是你要把边框去掉，你要让中文字在左边。所以这时候他翻译完之后，中文来，我在做对调，中文在左边了，啊，我不要边框，我就把边框拿掉，可以吗？他英文就翻译在这里了。好，所以来我就 copy 下来。贴回里奥纳多这个文字，好，产生会扣五点，可以吗？那我来做做看喽。产生，哎，你会说老师刚才不是扣九点吗？啊，现在这为什么扣五点？不同的画家嘛，哎，有人画家便宜，有的画家贵嘛，啊，类似这样的，你用这样的想法去想嘛，啊，所以，哎，我产生出来了，哎，它的花纹变成是这样子的。OK， 哦，感觉跟刚才差好多 哦，没关系，这个可以再你再去想办法去调整一下。你也许说，哎，那个边框，那个干脆那个边框先留着，先创作看看，然后你在这个边框看可以怎么去调整，都可以。好，所以如果你喜欢了这张图，未来请各位可以做几张横式的风景图。好，那我说呢，我希望到时候。请各位，我们第一个做的影音作品，做类似心灵鸡汤故事，然后到时候那文字会跑，然后甚至有人在有旁白在旁边念 ，OK 啊，我说这个点击量也是蛮多，等一下我可以秀几个作品给各位观摩一下，好不好？那如果你觉得这个做你，我们到时候我们希望那个背景不要从头到尾都是同影片当中从头到尾的背景都是同一张，所以我希望各位做多张以后。帮我到时候把它存下来，这个下载，好，可是下载都叫 artwork， 你可以给它改名字，下载的档案可以改名字，因为预设下载都叫 artwork。那如果你再下载第二张，它就会 artwork 刮胡一 ，artwork 刮胡二。那有时候你比较不知道这张图是什么，你必须要打开来才知道。那你可以改一下名字。那个 artwork 可以改成，比如说，那个湖景，啊，这个湖边的景。然后，如果你今天又画了一个是山景，啊，你可以给它取名字。然后，请各位备个几张，啊，你说一定要几张吗？不一定，就看你能够做几张。我们到时候背景就可以到时候切换几张，可以吗？好不好？好，来，请各位先有空做一下。